拜佛礼，先食一个苹果，平平安安。这是自助菜摊，自己拿自己付钱。对，你看，凤凰山，就对面那边，那报警的。地门，阿三，今日光线有足。茶楼一天争一口饭吃。谢老师，你的耳仔较好，若我的电话有当时拢听无，甲我考足济我嘛听无。六段那里。嘿嘿，哦，这电影安尼是够水哈。嘿嘿，来，别，
雄哦。哦，要住在这里。昨天住的。哦，真的。这边的民宿呀。主山林溪。哦，对，山林溪来对呀。我们说脏话都对。羊肉养生锅，猪肉养生锅，这个呢？这个南瓜，南瓜养生锅，原味养生锅，原味养生锅，都是养生的。你拢就要养生的哦。小半天，石马公园。花莲民宿咖啡啊。小半天豆干味，游览车真多，生意真好。远路山村，小半天的家，欧式休闲民宿。秀竹炭窑，幽篁里，让你看个够。小半天的斜张桥，哟，耗资数千万。
战场，哦，嘿，走入到家的地孔你看，是哦，林爽文离那个八卦山呀，走入到家来，对对，哦，小花店，系啊，小花。